你们不会认为辣白菜是韩式的好吃吧？我们延边朝鲜族的辣白菜才是真的好吃。秋天来了，又到了树上的白菜丰收的季节，教大家自己在家腌制干净卫生的朝鲜族辣白菜，而且当天腌当天就可以吃。不要钱的大白菜切一切，然后多撒一些盐，翻拌均匀，腌制2个小时，杀出白菜里面的水分，这才是清脆爽口的关键。然后用清水清洗去盐味，用力把水分挤干，调味加入这个朝鲜族辣白菜酱。里面鱼露、辣椒、苹果梨都是按照朝鲜族风味调制的，只要拌均匀后腌制2小时即可开吃。学会了，你也给家人收藏做起来吧。